小彤，刚才所看的这个影片 PR 的 Premiere 的这个教学，它是非常基础的那其实它还可以延伸非常多复杂的这个课程。但是今天的这个课程，由于我们最主要的重点还是 After Effect， 所以我们就用了非常精简的方式，先让我们所有的初学者了解到 Premiere 这一套软体它的一些操作的界面，它一些操作的界面，以及呢未来就是怎么样去串联 Audition， 还有串联这个After Effect， 所以你就把握住这个初学的这个阶段，那好好的把这3个不同的软体好好的摸熟一次，我想可以熟悉3种不同的软体，也是一种非常幸福的事情哈。那把这个基础打好之后，我想对于日后 A1 的这个特效课程，你就可以快速的深入。那老师，因为我们今天那个 PR 的过程就是教学完了之后呢，我们现在要进入的就是我们的音效的制作的过程，对吧？其实一般我们在拍影片的时候，当然也会马上的现场收到一些现场音。那所以呢，我们有关声音的这个调整，基本上其实有这个现场的这个声音必须要去操作。我们接下来就是也告诉同学，就是有关这个声音的这个操作，我们事实上准备了这个 Adobe 的这个 Audition 这一套软体，让同学在声音的这个操作上面，除了在 Premiere 上有关声音的大小声的调整，事实上呢还可以连接到这个 Audition 这边来，那它可以去跟动它的，包括它的声音的音高，还有音长，那还可以做了非常多的这个不同的效果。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入，没错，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下我们为各位同学所准备的这个 Audition 的教学，一起来看。好。好，我们接下来呢，就从另外一个角度来想想看，怎么让我们做出来的视觉特效更为生动、更为活泼。我们在先前的一些教学单元里头，已经有讲到怎么样使用 Premiere 来做基本的剪辑。然后在 Premiere 里头呢，也已经有提供一些效果，比如说是色调啦，譬如说是声音的大小的调整。那其实我们现在要延续来谈的呢，就是在声音方面怎么样再来做一些更多的一些特效的处理，或者是做一些这个比较特殊的一些一个丰富性的一个增加添加的动作。好，那像譬如说我们现在可以在我们的右上方看到，如果说我们正在编辑一段的影片，那请大家注意一下，我们在这个影片片段当中我们会有个电视里面会有播放的声音，然后呢另外一个情境就是现在这个场景里头有一个主角呢走了进来。好，那我们来听一下这段大概有10秒钟的长度。的保护和教养不仅是父母的权利，也是父母的义务，原本应该是双方共同先是负担的。日前居住在高雄的柯姓小姐，好，那我们其实可以在前面这一段的影片当中发现，这2个声音基本上应该要做一种区隔，就是让我们的观众在看到，就是说，电视出来的声音应该跟我们现实的环境的声音呢是有一点点的不一样哈。那要来做这个声音的处理呢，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个能够帮助各位的一个小小的小帮手，就是 Adobe 系列里面的 Audition。好，那这个怎么样启动 Audition 来帮忙呢？很简单的是，我们今天在从 Premiere 上面这边看到，这个就是我们正在编辑的影片当中，我们的影片以及我们的声音的部分。那如果我们纯粹只要处理声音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直接把它声音跟影片的部分呢，把它断开来。我们可以使用 Unlink。那在使用 Unlink 之后我们就可以发现，我们可以把影片跟声音呢，把它分开来哈。那这样子分开来之后，我们在处理声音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调整它的位置啦，或者是说把它做一些这个变声啦，或者是做一些特殊音效的处理。那在处理的时候呢，我们也不用先去特别的去打开 Audition 哈，在 Premiere 这边就会有一个功能，就是你的 Edit Clip in Adobe Audition。OK， 所以我们到时候呢，只要直接按这个按键，然后呢 ，Premiere 就会开始跟 Audition 产生联动，然后呢，我们就会切进来到
这个 Audition 的画面了哈。那这个进来之后呢，请大家也不要急着就要先来做这个编辑哈。我们先来熟悉一下 Audition 的操作界面。Audition 的操作界面基本上呢，我们可以看到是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呢，就是它的编辑的模式。那现在各位所处的呢，就是这所谓的 Waveform 的模式。Waveform 的模式呢，是针对单一的声音素材进行编辑或者是效果的处理。就像我们现在呢，已经把我们刚才看到的那个声音呢，直接联动进来了啊。Multi-track 呢，如果我们切过来之后呢，我们就会发现说 ，OK。哇，我们的音轨呢就变得多了哈，那所以它是顾名思义，所谓的多音轨的编辑模式，就是我们有很多的声音素材要进行所谓的编排、顺序的调整、效果的处理、音量大小的安排等等哈，那就会在 multi-track 的方式进来处理。那现在如果我们要处理的是所谓的 waveform， 就是只有针对单一的声音素材而已。好，那目前对我们来讲呢，waveform 的模式的确就是一个适合我们使用的编辑模式。好，在这个两个模式的选择之下呢，我们可以看到，滑鼠模式这边呢有两个很常见的功能的选择。那这个 Move Tool 的模式呢，就是所谓的移动模式。移动模式呢，就是我们可以移动我们自己现在的正在编辑的素材到不同的音轨，或者是做所谓的反白选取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动作。好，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的是，如果说我们不是在这个移动模式之下，而是在所谓的剃刀模式之下呢，好，那剃刀模式之下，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素材呢断成两半哈。那这个它的做法呢，基本上是把我们的声音素材先拉到这个多音轨编辑模式底下，然后选择剃刀模式。选择完剃刀模式之后呢，各位可以看到，只要左键一按，我们就可以把声音呢，切成两段了哦。那这个当我们在做有一些声音编辑处理的时候，我们可以把一些不必要的这些讯息，可以把它直接剪掉处理掉哈。那这是所谓的剃刀模式。好，那除了剃刀模式跟这个移动模式之外呢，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这边可以看到的档案面板。档案面板呢，可以让我们汇进来我们所需要的声音啊。所以呢，我们到时候可以在这个编辑的时候呢，加进来更多不同的声音，然后让我们的这个听觉上的效果显得更为丰富、更为多元。那这个在正中间这一个大块的部分呢，就是我们所谓的编辑的工作区，在这边我们可以进行所谓的譬如说剪接啦，或者是特效的安排处理哈。那底下这边是它的控制面板，所以各位可以直接在这边按 play 或者是按您的空白键。好，那我们就可以在这边呢，听到一些这个素材它本身的这个声音是怎么样。那底下的 view meter 呢，也会告诉你这个声音的这个讯号的强弱程度是一个什么样子的状况。好，那目前呢，先简单的介绍到这边呢，这就是 Audition 的操作界面。好，那这边的做的任何的修改，只要您储存之后，它就会直接联动回到这个 Premiere 里面去哦。譬如说，我们在这边，我们先把这个讯息呢，这个强度呢，把它增加大一点。好，各位可以看到它的波形整个呢就变得不一样了哦。好，那我们现在确定之后呢，我们就是把它做储存。OK， 储存之后，好，那我们直接回到这边来联动，各位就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个 Premiere 上面的声音有没有？的确呢，也相对的变大了哈。所以呢，这个是我们在做这个 Audition 和这个 Premiere 联动的时候，其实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功能连接哈。好，那我们接下来呢，要跟大家介绍就是有更多的声音处理的部分。